部分是当地村民和外来务工人员的子女。校长陈春红告诉总三个项目的特色校。操场上，温家宝和同学们一起做起了热身运动，沿着篮球场跑步，活动身体。接着，温家宝和孩子们一起切磋球技，伴随着一个个进球，全场响起一阵阵热烈的掌声。温家宝连续投进了六个球，额头上冒出了汗。整整40分钟，和小学生们一样上体育课，使温家宝基础是身体，德智体要全面发展，必须有强健的身体。欢快飞扬的音乐，温家宝也跟着孩子们学做体操。告别时，孩子们呼喊着围在温总理身边，舍不得离开。